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，是一个汉堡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，是一个小果冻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毛毛虫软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大舌头糖。里边还有一个牙齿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双色奶酪棒。奥特曼巧克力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雨伞饼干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小脚丫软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超级巨无霸大汉堡。